把镜头转到西班牙了。暴风艾弗兰是袭击了伊比利半岛，连日的豪雨是导致河川泛滥，更造成西班牙多个地方严重淹水。西班牙的首都马德里街道是都被洪水给淹没了，大水更如瀑布一般不断的灌进地铁站，马路上的车辆跟行人都必须涉水而过，而当地至少有5条的地铁线都因为风灾而紧急关闭，交通是受到了严重的影响。而西部自治区的部分还发生了道路坍方意外。根据当地的媒体报道，风灾目前已经造成了1人不幸丧命。